中国的地方政府也敢和中央的习近平玩猫捉老鼠的游戏了。他们正在背着中央，悄悄在海外干一件事儿。这老习啊，一看这个，直接安排发改委给我盯着。在这儿呢，也应了那句话，有很多海外的朋友说，如果我有机会在中国啊，哪怕给我一个市，我也能给他治理好。我直接告诉你啊，歇菜吧。你去了以后，首先面对的根本不是建设，而是还债。大家好，我是大卫，美西时间7月1号。今天啊，我们聊一个彭博社6月30号的文章。这个呀，你明面上以为是个地方债的问题，实际上是中国的13亿人要面临巨大的一个债务窟窿，最终啊不可能别人还，只能自己消化。这个文章比较长，我简要给大家聊一下重点啊。他说什么呢？中国发改委现在给中资的银行啊定了一条铁规矩，不允许再承销国内一些商业机构在海外融资。在这儿啊，我必须说明一下，不要以为说中国的企业去融资啊，不是。他说的这个融资者，实际上是地方政府的平台，虽然是以这个企业的形式出现，这钱最终啊还是各地政府。那我们就来说说，为什么要出这个政策啊？他要求中资银行不允许承销收益率超过5%的美元债券。咱们先看个数据吧，这地方政府啊实在是没招了，因为2026年到期的美元债务是710万，明年啊那就更高了，是直接高达1300亿美元。你说这么多的债务，它到期能不还吗？不还，最终谁买单？还是中央政府买单。老习啊，目标只有一个，要求各地政府把这杠杆降下来，不要出现系统的金融风险。你就这么说吧，如果说最终债务你解决不了，还是我中央政府，你30个省份都这么干，最终啊我也搞不定，那结果啊，共产党就有可能把这政权丢了。所以说他这么要求啊，没毛病。但问题是啊，我们聊聊地方政府他凭啥不能这么干？为什么要违规这么干？很简单，因为他在国内实际上已经融不到钱了。倒不是说国内没有钱，国内银行的钱多着呢，但是不再融给地方政府了。很简单啊，地方政府长啥样，每月税收有多少，他难道不清楚吗？实际上，很多中资的银行已经把地方政府的融资平台啊拉入了黑名单了，借钱啊免谈。你看吧，中央政府是两手抓，一手呢是发改委要求各银行你不允许承销地方政府到海外借款，第二呢，他要求人行啊给各地银行打招呼，你们也不允许给这个地方政府融资了。你看，内外资你都借不到钱，你要是省长，你要是市长，你怎么办？那接下来啊，可能只能是盯着底下的民众了。现在有些的地方政府啊，既然说你不让我借钱，我到期的债务又得还，那手他就得伸向自己的老百姓。第一个，那就是提前收税。你不要以为这件事儿跟你没关系，因为你只要是在国内开小买卖的、开餐馆的，还是说开那个大生意的，你都有可能面临辖区的人提前给你把几年前的税给你收了。当然了，你说你拿不出这么多钱，他还给你砍个价，说要不这样，根据你去年的经营收益情况，你把今年的钱先给我交了。但问题是，去年什么光景，2026年什么光景，你能不能赚到去年的钱？恐怕有人啊，连一半都拿不到。
因为经济啊总体是在下滑的。除了提前收税啊，还有一招比较狠，那就是税收不上来，那咱就罚款，要么呢就是违规的乱收费。罚款都罚到什么程度啊？你比如说啊，原来举个很简单的例子，你闯个红灯罚200块钱，对吧？扣3分。有的呢，黄灯一闪，你没过去，你也开始罚钱了。也有的交警啊，直接上街什么呢？你停车不规范，你那轮子压了这白线了。虽然说你在白线这个没在外边，对于他来说啊，100块钱。你看这些交警上街罚款，他都是有指标的。你达不成这个指标啊，你下个月也许啊就得调岗。你看看，这不就是有点那个逼良为娼吗？当然了，除了这些罚款呢，提前征税啊，还有一招，现在呢也是屡禁不止，就是这个远洋捕捞。远洋捕捞以前节目咱们讲过，虽然说李强总理啊发文要求各地不允许这么干，但实际上当地的这官员啊已经顾不了这么多了。为什么呢？我如果到期债务还不了，你还是免我的职，我倒不如啊，趁着坐在省长、市长的位置上搏一把。那搏一把的结果就是，只能是刀刃向内。我说这个向内肯定是老百姓哈。所以说啊，当地的企业，你只要是有盈利能力的，就成为他这个捕捞的对象，也有捕别人的哈。最后我们说一下，那你说老西要求各地政府降杠杆儿，那有没有可能缩编呢？实际上有些省份已经开始这么干了，比如说中部6省的山东啊、河南呢，有一些事业单位啊，它就开始啊缩编了。你看，像什么公安呢、什么交警啊，这些都是打手啊，都是敛财的工具，这个你缩不了。但你一些教师啊、一些助理的岗位啊、一些事业单位啊，已经在开始缩编了。他们所谓的铁饭碗，现在也不保了。除了这些缩编呢，它还有一些什么不是特别重要的岗位，就采取外包的模式。你本质上啊，我们讲话就是，你如果是为官一任，你首先面对的是前一任给你留下巨大的窟窿，也有可能是过去几任官员给你留下的窟窿。你想搞啥建设呀？招商引资现在不现实，你出国都很难了，而要可能这个省里来报批，甚至是中央。你既然不能到海外招商引资，内资你只能什么呀？是杀鸡取卵，没有别的招。所以说啊，那些海外的这个见证啊，你有很多理论，那在海外行得通，但一旦你空降到中国，进入这个中共的统治怪兽，除非你是那个驾驶员，如果不是的话，哪怕你是总理、副总理，你都是一个机器上的零件而已，你也会成为这个怪兽的一部分的。好吧，关于这件事儿您怎么看？咱们在留言区留言。再会。